相关的那个课程内容哦，录影部分的话是放在这个云端上。那今天的话，等于是第六次上课了，OK。然后前一次上课的话，我们大概重点回顾一下哦。上礼拜主要还是延伸那个就是日期与时间函数部分。那不过有补充了一个万年历的制作哦，那个万年历其实主要是月历了哦。那当然年历 OK，月历 OK 的话。那再来的话，底下如果你要插入空白列，还有删除空白列哦，那当然这个地方就上礼拜主要讲的，那比较可能会有问题的，我觉得比较困难的应该是VBA 程式的部分哦，就是说呢，如果我今天希望那个年跟月下拉的时候自动怎么样，自动可以执行某一个程式的话，那这边我有讲过就可以。呼叫一个叫 worksheet 里面的 change 的一个事件，然后呢，当那个事件就是当某一个储存格下拉，像 C 好像是 C1 跟 F1 吧，C1 好像是年，F1 是月，有个下拉清单，当它下拉清单选了一个之后，表示说有触发一个事件，那个事件的话就是 worksheet 里面的某一个，这个储存格改变的时候。那会执行一个驱动的动作，那驱动的话实际上就 call 什么，call 那个就是产生那个阅历的这个动作，OK 好，那所以这部分的话呢，如果假设你回去的话，尽量还是多多练习哦。那接下来的话，今天我们沿着上就继续下来看其他的范例。那首先的话，请各位待会先帮我开启那个数学哦。函数的这个范例里面，那当然数学函数其实包含蛮广的啦，主要就是包含像数学跟统计类的相关函数。那其中的话呢，我们举一个比较实际上的那个会遇到的案例那比如说像比较常见的就是说，如果你希望怎么讲，比对两个范围之间有没有一样的资料，有没有新旧资料也好，或者是像这一题是。资料里面比如说呢，这个是你要查询的名单，那 Ctrl 向下总共有大概1000个名单，那1000个名单的话呢，实际上就是这个 email 它有没有在这个黑名单里面出现，也就是说，那黑名单总共 Ctrl 向上Ctrl 向下的话，黑名单比如说这公司它的那个黑名单总共会有2万多个，有没有22223个黑名单？那比如说呢，我今天呢当然会有一些就是所注册的会员，那比如说假设这个需求是这样，那个会员注册了，那我想知道说到底他的 email 是不是黑名单？那如果是的话，当然就是要把它怎么样，把它去，就是不让它加入了，因为。或类似像比如说有那种OK 有没有你当然你要第一时间可以马上知道，这个是个 OK。然后如果订房比如说像那个饭店常常会有一些黑名单吧，然后如果他订房，但你就要第一时间是不是用一些方法婉拒他一下，不然的话也会产生麻烦那所以呢，今天这个范例是说，我如果今天希望这个是查询的比如说我总共会有1000个。注册的会员比如说我今天我老板他给我1000个资料，他跟我讲说你帮我比一下到底这1000个人有哪些是在黑名单里面出现过的，意思就是说了有假设有1000个注册者，那你帮我找一下，把那个黑名单里面出现的资料帮我找出来之后，放在查询结果这个清单里面。那当然，未来我们还当然还会希望说把它变按钮，按下去自动就查了，我们也不用说特别用这个函数啦去比对。当然呢，怎么样去比对最快？两个范围资料怎么样比对最快？当然方法很多啦最笨当然土法炼钢嘛，对啊，比较快一点的或者比较简单一点的不需要花很多力气可以快速比对的话，当然了，我们第一个会想到什么呢？在查询名单旁边比如说在查询名单的这个 B2 储存格这边点一下，这个是不是这个黑名单？那如果是的话呢，那在旁边帮我显示，可能是一个一或者是零好了
那怎么样快速比对比较这个地方哦，你们可以利用一个插入函数哦。那这里我们可以利用，应该是什么？在类别里面呢，有个叫统计的。那我是建议你可以在统计这一类，我觉得蛮多比较好用的哦。那其中有一个哦，如果你要算什么，算它有没有出现过哦，那其实有出现的次数嘛哈、哦，所以这边就会用到 count。那 count 的话是算数量的 count， 算几次出现次数，但是另外的话还要去判断。那判断的话呢，当然这边我们直觉可以想到有一个叫 count 加 if， 所以 count 加上 if 就是说我要去算它产生它的次数， if 的话呢是有没有啦， OK， 比对一下，也这个 count if 哈、哦，主要就可以来比对。那只比对意思是说，帮我算一下这个。在这个范围里面出现过的次数，次数，那次数表示说呢，如果一的话，只要一次以上就黑名单了。我应该不会出现两，因为黑名单里面不会重复了，所以有就是一，没有就是零。零的话表示，比完之后哦，这个东西在那个范围里面没有出现过。OK 哈、哦，那所以哦，将来你们其实可以多了解一下统计类里面哦，这个。有一个群组啦，其实你会发现都 count 开头的，有没有 count 哦，然后 count a count brain count if， 甚至有 count if s。 那什么叫 count if s 啦？顾名思义 s 哦就复数的，就是你不止一个条件哦，可能有条件一、条件二、条件三，那你可以用 count if 啊。那我们只有一个条件，就是把范围里面的资料比对，所以哦你按确定之后的话，那首先当然哦它会给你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 range， range 顾名思义什么？就是那个范围。第二个是 criteria， 是条件。条件的话指的就是你要查的名单哦。所以 range 的话呢，那我们要查的是这个范围，所以请你点选什么黑名单，有没有？那你会发现点了黑名单之后，这边会出现黑名单惊叹号，表示说，它是在另外工作表。那范围的话呢，就是从 A2 一直到下面。所以哦，选的方式我是建议啦，你点 A2 之后哦，当然有同学是直接往下拉，可问题有两万多笔，你可能要拉非常非常久，两万多笔耶，所以建议你可以学一个快速键，先点 A2 有没有？然后之后 Ctrl Shift 向下 ，Ctrl Shift 向下，你会发现哦，它会自动帮我怎么样，从 A2 有没有向下追踪到它最下面的列。那就是 A 的22223了，有没有？而且中间加一个冒号 ，OK。那这样的话，你就不用一直从头选，记得还是很重要。我发现这个，这如果你不会的话，真的自己选到底哦，哇，那真的很累，而且很容易过头啦。哦，应该聪明的办法是 Ctrl Shift 向下 ，OK。所以记得哦，先点选这个黑名单，它会出现黑名单惊叹号，然后放 A2 之后的话。按下 Ctrl Shift 向下，它就会自动追踪到最下面哦。Ctrl Shift 向下，好，那这样范围就选到了。选到之后的话呢，那接下来第二个问题 ，criteria 啊、哦，不过，老师，可以直接选 A 栏吗？也可以啊，也可以直接选 A 栏啊。只是说，如果直接选 A 栏的话，变成说，它当然会选到一些空白的啦啊。当然，你也有人直接选 A 栏，选 A 栏好处是说。如果这个黑名单会增加，那它一样会去比对 ，OK， 这也可以啦，好，也可以。那 criteria 的话呢，就是条件就找什么，找这个哦，那个范围找这个 ，OK 哦。那如果你选范围好像也 OK 哦。那如果你是选栏也 OK 啦哦。那如果你是选范围，有个缺点就是说呢，你待会打按确定之后哦，会向下填满。那向下填满的话呢，这个范围不能变动，所以记得向下填满的话，那可能你就变成你要 A2 前面要加一个钱的符号，然后 A22223的前面要加钱的符号，为什么？因为你没加的话呢，它就会自动加一，那不对，所以这两个前面要加，列号前面要加钱的符号，按确定，好，然后点两下向下填满，这样的话呢，你就可以马上知道啊。原来哈，我的黑名单呢，只要是一，那就表示我这个人的 email 在黑名单里面出现过；反之是零，那就没有出现。可是问题来了，
最终我是只是要留下什么？留下查询结果。哎，那查询结果的话，理论上就是留下一的部分，那零的部分不要出现。OK， 哎，所以要怎么样让一出现，零不要出现？哎，所以这个时候了哦，我还蛮推荐各位呢，可以把游标先放在 B1 上面，哦，然后呢，可以用资料里面的什么筛选。OK， 哦，特别是哦，筛选非常非常好用而且重要，因为很多时候同学要留下什么东西，去掉什么东西，其实都可以透过筛选来完成哦。所以筛选，另外的话，同学蛮常问遇到就是说，如果要查某部分的资料，查资料其实也可以用筛选哦。OK， 只是说哦，那个可能有些同学对这不太熟悉了哦。其实 VBA 也可以配合筛选，这样蛮快的哦。那最后的话呢，我们可以怎么样？当我游标先放在 B1 之后哦，然后按下这个筛选资料里面的筛选的话哦，那你会发现会出现一个箭头了哦。那我们只要留下什么？它有点像一个漏斗嘛。那我要留下一的零不要，那就把全选打勾取消，把一留下来，按确定。那你会发现哦，哎，这个就是我们黑名单的部分。那我可以怎么样？再把 A2 Ctrl Shift 向下，有没有？那再 Ctrl C 就可以了 ，Ctrl C 就复制。好，哦，那你理论上哦，我把其实意思就是把它选到底了哈，哦，把我要的资料选起来，然后 Ctrl C， 接下来就把它 Ctrl V 就可以了 ，Ctrl V 就贴到哪里？贴到 A1， 切到查询结果的 A1， 哎，那你会发现它就只会把我要的资料有没有贴过去了？那可能会同学说，老师那为什么它不会选到那个零的部分哦？因为哦筛选有个它等于是把零的部分怎么样隐藏起来，隐藏起来哦，所以你选不到哦。那可是最后还是要恢复嘛 ？OK， 那怎么恢复？很简单，再把筛选点一下，那你会发现它就恢复原状，零也就出现了。哦，那你会发现查询结果哎也就在这边了。OK 哈，哦。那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啊，这个地方的做法啊，只是说如果你每天都要查很多资料哦，那如果每天这样做当然已经够快了，可是如果你希望更流畅，比如说你将来按个按钮就搞定的话，那这个地方该怎么做 ？OK 好，所以请各位先试一下啊。那刚刚的重点哦，一游标放在这里，利用 Ctrl F 哦来试试看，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着把这个黑名单筛选的部分哦，先试做看看哈，哦。那主要就是，利用那个 Ctrl+F 哦 ，Ctrl+F， 它有两个参数，一个是 range， 一个是 criteria 哦。那第二个的话呢，再利用筛选，把一留下来，把零给去掉，那把查的结果找到之后贴过去就可以了。哦，当然这个已经算，我觉得如果你懂得用 Ctrl+F 去做范围比对的话，哇，那些快很多了。因为以前常常有同学说，老师我想要比对新旧资料哪边是不一样的，哎，其实用 Ctrl+F 也可以，很快。OK， 所以以后你要比对哦，两个范围的资料有哪些差异的话，哎，我觉得最简单用 Ctrl+F 就 OK 了。哦，那再来第二个，我们是用筛选，筛选的话呢也非常的重要，因为如果你懂得用筛选，我发现很多资料马上就可以取到你要的，我们要零不要一，那就把它一留下来，零去掉哦。而且筛选还有哦，我刚刚有提到筛选可以拿来做查询哦。哦，如果你要查询资料的话，用筛选其实是蛮好的方式，而且筛选可以查很多种。其实筛选哦，就等同于那个资料库里面的那个 SQL 语法里面的 select 哦。哦，其实还蛮，其功能基本上一模一样哦，哦，只是说呢，你将来要怎么样，让它这个查资料的时候能够更方便。另外后面还会提到，哎，那筛选有没有办法跟 VBA 结合？哦，如果 VBA 可以结合的话，哇，那其实更方便，以后就根本哦，你要查资料呢，基本上不要动太多动作，按个按钮，资料就出来了。比如说你前面资料更新的，那你只要按个按钮，哎，马上这个查询结果就产生，你根本就刚刚那些动作全部都不需要做了。OK， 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哦。